我是诸君万人之上，一个杂种。倒是什么脏东西都能吃下。时辰到了，送太子上路。下雪了。记住，功课和武艺都不能落下，偷偷的学，别让他们发现了，否则你会变成众矢之的。记住了，二哥还是高冷的时候看着帅点。好小子，功课要是落下了，看我回来不收拾你。我会把他们每一个都亲手送下去，给你陪葬。收拾妥当了。是。回吧，皇宫的丧钟也该敲响。最近几日，各部皆有官员离奇身亡，臣怀疑这是一场早有预谋的屠杀。那你推断是何人所为的？臣揣测，可能和纪王之死有关。闲言都传，当时领军的副将是受了太子的指使，与外敌勾结拖延援军，才导致纪王孤军奋战，死于乱箭之下。而今接连死去的那些官员，全是太子一党。臣斗胆。李哲，慎言。主上，太子殿下轰了。终究是起风了。此风也。难得见安王殿下出府。王兄为国捐躯，我身为弟弟，自然要来吊唁。兄弟情深，让王爷可知太子轰了。安王殿下，该去下一处，兄弟情深了。他们都去送葬了，安王殿下不去吗？皇室规矩多，何况太子在世时就不许我靠近，而今最后一程，我这个异族血脉就不给他添堵了，目送就成。这观云台确实是事业极佳，将整个皇城一览无余。安王殿下会武功吗？丞相当时忘了，异族血脉不允许进学堂，更不许习武艺。是啊，真是可惜了。若是殿下习武，想来应该身手不错。老狐狸可是平时连正眼都懒得瞧我的，最近怎么？这双眼睛生得确实漂亮，只可惜。丞相，本相只是想起了故友曾告知的一句话。什么？这世上最容易骗人的是皮肉，可最难掩藏的是眼神。陛下的眼中映着本相的影子，很漂亮。老狐狸好像在怀疑你了，怎么样，要做掉吗？做是一定要做的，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。你这话我听着怎么有点说不上来什么味儿，奇奇怪怪的。多读点书吧。
是老子最近太惯着你了是吧？叶晨元，你给我说清楚。什么玩意儿？二哥的印信，老六就交给你了，最好让他脱胎换骨。好端端的要他脱胎换骨干嘛？你该不会……他们防我，可那个位置总得有人坐上去。太子的事，朕不是没听过，可皇家的颜面总要顾全，对外也只能宣称是突遭恶疾。哎，老二确实好，只是可惜了。如今储位空悬，剩下的没有一个是合朕心意的。陛下可听过断刀之术？成了形的胚子裂了，就是废铁，可小的还未定型，怎么锤怎么烧，淬者说了算。你想要老七？臣愿替陛下做那断刀之人。安王殿下，车上的是老七，这是去哪儿？七殿下嫌这宫里太闷了，出宫走走。给，去吧。原来是选中了老七。呼延谋传了信，北夷蠢蠢欲动，怕是安静不了多久。皇城事未了，还不是回去的时候，让他稳着，必要时杀1-2个也无妨。是。失手了？老狐狸早有预谋，在七皇子宫殿外不止留下了暗卫，还设下了陷阱。大爷了！还真是日防夜防的紧啊！那就先让老七多活几天。把伤处理了，本王亲自去会一会这位丞相大人。安排在七皇子殿外的暗哨疏漏，让刺客遁走了。鱼儿还在游，吊着的钩就会在。安王府那边盯紧些。主上是觉得安王殿下和这事有关，毕竟人心隔肚皮，没剖心之前都不可信。那日，本相在他身上嗅到了血腥。原来那个时候就在怀疑了。多调些人手，最好安王府上空飞过几只雀儿，都数得清清楚楚。是。漫天星辰都是我的指尖玩物，何况你这老狐狸。既要玩，那我就陪你好好玩玩。谁？叶晨云。安王殿下，这就藏不住了。谁梳妆不要在画笔，谁轻语撒娇唤醒。丞相，少眼角一笑一颦，是人还是妖精？安王殿下还想一把掐死你笑？要是这上面点缀些东西，应该会更好看。什么？丞相，你说我会不会把他给咬断？儿干！丞相的戏味道不错。殿下蛰伏之深，眼下这么摊牌，是觉得日子活够了，找死？
本王今日敢明目张胆地欣赏丞相你的半裸春光，便是不怕身份被洗。丞相掌朝数载，虽心腹遍布朝堂上下，但总归有漏网之鱼。而且陛下这么聪明，怎么又可能让你一人独权？大齐每年入仕调遣的官员这么多，那姓苏的老子身边招揽的自然也不少。你觉得本相会记得？没准呢。谁令我总是下意，学会往这一份情，水中月我俩都鸳鸯戏水了，折中一下，不如合作。主上这么做，无异于与虎谋皮。他手上捏着纪王背后的军队，有大用处。可少恒是不是快回来了？御史台带天子巡狩，监察百官，想来没有这么快回来。等他回来，这边也处理的差不多了。朝堂之上盘根错节，身前的利剑总得找个人来挡。唇上中毒了？从坐下来到现在已经摸了3次了。啊？是吗？丞相，可能真的有毒。脉搏正常，不像啊。就那点脑子。哦，你行，下回再杀人别叫我去，谢谢。1万两，1条命。还是可以考虑的。不过你胆子也挺大的，敢跟老狐狸做交易，就不怕他偷偷把你皮剥了？剥皮？狐狸一身骚，何况还是只老狐狸，毛色都暗，谁想要那张皮？哼，你狂。哼，很好，他不想要这张狐狸皮，本相真对他那张虎皮感兴趣了。结巴了。安王殿下不仅不走寻常路，还不做寻常事。花牢里捉蝶的手法，可不该用在本相的身上。我的手法可不只能捉蝶，还能捉……再越雷池一步，本相就替你剁了他。哼，原来丞相身手了得啊！还以为文臣都是手无缚鸡之力的，是我小瞧了。殿下不也很会藏吗？原以为是个活着浪费粮食的废物，没想到是个心狠手辣的变态。哼，我就当丞相是在夸我。今日本相收到一本账册，安王殿下感兴趣吗？好，这些年朝廷拨往边境的军饷，拨付出去的，以及每一层暗自扣下的，上面都记得清清楚楚。殿下要不要看看？贪污受贿、中饱私囊，这些应该都是丞相查处的范围吧？哦，本相还以为安王殿下与已故的纪王兄弟情深，应该会很想知道这些年纪王殿下靠着不到30%的军饷是怎么撑过边境的苦的。丞相赢了，这账册上的人，我来摆平。今日一早，彭州、荆州、永州3位州牧联名投了罪书，怕是明日一早就会呈在刑部的公案前。不过几日便能横跨几州，看来除了纪王留下的兵，咱们这位安王殿下暗自培养的势力也不小。这不知我们高高在上的丞相到底要怎么解这个案情？我一剑在手，一笑看青
一场，渺渺雨山风雪，红尘梦一场，昔年白帝同一丞相，看来他们今天是不杀了你。没办法，树敌太多，就看能不能借王爷手中的剑了。那就安静的在本王身后待着。从不许我做别人事。一个不留。哼，比我预期回来的早。此行顺利，原想着是先回御史台的，哪知刚入城，就撞见这里的动静。御史大人可得悠着点儿，我这条命不是谁想取就能取的。这件事说来话长，现在他还不是敌人。善于伪装的疯狗更得砍了，保不齐他咬你一口。丞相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能瞒着我和苏阁老的眼线，在皇城里杀人于无形，他的实力绝对不容小觑。何况你忘了，他身上还流着一半北夷的血，我怀疑他和北夷也有联系。你总是这样自作主张。阴魂不散，像个鬼一样。上选好了。这样的语气，说吧，要让我去杀谁？玉少侯。唆使人来倒是不好，感情在外面拼命的不是他。看来收到的消息有误，他一介文臣，身手竟然如此了得。翻墙的猫还想亮闯，他们真以为我御史台是这么轻易就踏足的？我倒是要看看，这张面具下面藏着的是哪路的黑白无常。哼，跑得挺快。看起来王爷对我这丞相府喜欢的紧，不若本相给你在客房留张床。我倒是想要丞相卧室的那张，毕竟那上面有你的味道。本相眼拙，确实没想到安王殿下的皮囊之下藏着这么一张欠调教的嘴。深爱之灵，一步一响，一生一世不守望。大雪飞扬，孤影垂降，任凭四季如狂，爱恨无妨，似笑必偿。愿陪你走一趟，只怪丞相太过客。做了梦几场。我到底在和怎样的人做交流？丞相是打算这么站着看着本王一晚？无法，本王有时间，你可以仔细慢慢看。细如刀割又怎样？林中往事。安王殿下前的发慌，本相可没这个福气，明儿还得早朝呢，不送。老夫听闻昨夜丞相遇了刺，可有查到是何人所为呢？树敌太多，谁都有可能。可要老夫帮忙呢？阁老有心了，只是这查案子跑腿的事儿劳烦得很。再说凶手极恶，您这岁数躲不开也跑不动的，万一交代，捉凶的事还是交给年轻人。您老就回府歇着，毕竟好好活着比什么都强。此桑言，你好样的！还得是你，
三言两语就把老东西气得吹胡子瞪眼。凶手是谁，他比我更加清楚，惺惺作态。他三朝元老，自然觉得百官要以他为首。而你这些年在朝堂上抢尽了风头，他这么小气，不除你出谁？不是还有你吗？昨夜还真有人按耐不住动手了。哦，稀客，丞相大人大驾光临，该不会想念我了？小王爷又在盘算着何种手段去暗杀别人。手段可多了，譬如一刀毙命，或者一箭穿心，还有千刀万剐。丞相想要我用哪一种送玉少恒上路？你若不想死，就打消刺杀的念头，不然本相不介意送你下黄泉。丞相大人真把我当成那个人人可弃的废物了。放手！既是与虎谋皮，便要承受被反噬的后果。你不是向来冷静自持吗？怎么一到了玉少恒这里就变了？还是说传言是真的？你和他有一腿？叶晨宇，丞相还是留着些力气，待会儿狗也狠的。你敢？是情人待满天月影沉沉，在等的是那个薄情人，爱泪分很纯粹。杀人呐，可不是光靠眼神就成了。丞相当真以为我这个细作血统能今天的地位，靠的只是个装作碌碌无为的废物吗？天真！生而至灵，一步一向一生，一世不守望。你如此折辱本相，给我等着！便是你把我大卸八块，咱俩该做的也都全做了。这个丞相不信我，是因为吃醋嫉妒呢。什么意思？我心悦丞相，不喜见你的眼中映着别人，更不喜你的情绪因别的男人而波动。事已至此，驯服我的这个人，让我为你服侍。知妇女儿去万重关，是我一生。原来爱是最会的贪婪，情爱里忘记不可闻，堂堂人间再不懂。主上，本王可是用心招待你家主子的，这不都舍不得让他玉足沾地。叶晨宇，星河半路，碧叶花不烂，下雨微点压阶沉水畔。丞相，本王等你回忆。竹发与静安，西风在轻触谁打伞。暗眼这副媚眼如丝的样子，直叫我心猿意马。远处传来一声羌笛，唯有镜子可解曲中音。你悄悄地传到。真是混账！玉大人深夜至此，莫不是来找本王促膝长谈的？明征从你这儿回去，便闭门3日，不见客也未上朝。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明征？哦，大人说的是丞相吧？哼，不过我更喜欢叫他阿爷，特别是在床上的时候。当
真是废我族类，其心必异，就该把你这混种的血给放干！就一个流着胡人血脉的杂种，还妄想着和我们一起上学堂，杂种就该安安分分的守规矩，别越雷池。你找死！180块，1块不能少，将他给本王剁了喂狗。丞相这样的眼神可杀不死我，只会让我更加兴奋。本相定会将你千刀万剐。我等着，到时候丞相可得下手轻点，毕竟我也同意。不要脸，放我下去！还是抱紧点吧，毕竟这会儿要对你讲一声明镜。真是疯了，总在我脑子里阴魂不散的。主上，不好了！哼，真是有够持久的，我可没这么多闲工夫陪你在这儿消磨时间了。要杀他，先杀了我。王爷如此，岂不是放虎归山，对我们不利？谁让我心软呢？找人把院子收拾干净。今日到此吧，退朝。这朝堂莫不是要变天了？前几日是丞相称病未有上朝，今儿连御史大人都告假了。可不是嘛！自从纪王战死后，整个汴京城便是像中了邪一般，官员总是陆陆续续的出事，甚至前2日下狱的几处州牧都莫名的惨死在了牢里。现如今丞相和御史大夫又莫名其妙的告假。哎呀，该不会这齐国真的要变天了吧？几位大人慎言，毕竟年轻人心性不定，稳固朝堂还是得我们这些老臣才行。阁老说的是。他简直是条疯狗，明正，这次甩不掉了。我自有打算。你总这样自作主张，知不知道他培植的势力有可能比你我都胜？想没想过，皇城脚下瞒着你和苏阁老的眼线杀这么多人，他的势力有多大？此后的事情你别管了，也不过是一个20出头的小子，我能处理。丞相闭门谢客，是想防我呀？王爷好像从未走过正门，又何来防你一说？对，我不喜走正门，特别是丞相的。胡子，丞相词穷啊，骂我的时候就只会说这2个字。更无耻的，还没让你全部见识到。王爷也莫忘，本相不是好拿捏的。
是吗？可本王记得，你这腰肢一捏就软了。叶晨宇，别以为和我睡一晚就能随意拿捏我。阿隐这话说的，是我甘愿让你拿捏。一门在这儿，递给你，一把掐死，还是一剑封？你会这么好把命给我？秘密培植这么多事，该不会想策反本相拥你上位？王爷可别忘了，你血统不纯。阿言啊，你这话我真不爱听。不过是你，我可以忍住，毕竟我对丞相爱不释手。放心吧，我对那个位置不感兴趣。培植的势力其实是为二哥准备的。我本想着他稳坐高位后，替他看住朝野，除掉那些有害。只可惜已经没有那个时候。化作一缕清风，抚平我心中裂缝。礼乐龙门，这些小玩意儿都不会心甘情愿地待在池中供人观赏，更何况是一个野心勃勃的人。你是说他有谋反之心？不然呢？筹谋多年，只为杀几个贪官？你永远不知道，冰冷的炼狱里照进了一束温暖的光，那有多暖。继往殿下，我写的第一个字是他教我的，练的第一个武功招式也是他指导我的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世上怎么还有他这样的人，对人掏心窝子的好。他却有仁爱之心，是储君之位的不二之选。偏偏就是这样的人，找到好了，我偷偷为他筹谋好一切，偏生却等不到他回来的那天。那年白马青山有故人相送，归来满目皆是春日落红。折落了人间三两的清风，俯首却听着时间的从容。你是人间那一抹惊鸿，来去如风飘泊深海中。你心乱了？什么？你的性子，不喜的人碰你一下，你便会剁了那双脏手。可你纵容他，朕在位30余年，朝野安定，天下太平。而今龙体日衰，国不可一日无储，特立永王叶承玄为太子，入主东宫，监国理政。钦此。儿臣谢父皇隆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哎呀，到底还是年轻了。自是比不得阁老，只是登高必跌重。苏老这般老骨头，不知道能不能接得住。此桑言，本相听觉很好，不劳苏阁老格外关照，告辞。此桑言太过狂傲，怕是留不得的。老匹夫可被你气得不轻啊！已经很给面子了。他还敢来？你先回去，我自有打算。如你手入，那年白马青山有故人相送，归来还真是本王不翻相府的墙，丞相就不会亲自来找我。半月之久了，本相公务繁忙，何故要来找你？
你是人间那一抹惊鸿，带着风飘泊。我以为那人已经跟丞相表述的够直白了。我想要你这束光，月光可不是吗？可阿言的身子烫得吓人。乌云被我翻涌，凄凉袖轻拂斜，不下你百面玲珑。太子劳师动众，是想公然与本相为敌。丞相大人勾结北夷，残害百官，意图谋反，证据确凿，孤奉命前来缉拿。才登上储君之位没几天，就按耐不住了。殿下可得想清楚，这陷害朝臣的罪名，你应是担待不起的。你和那个杂种的那点事情，还真以为我不知道？哼！上次在清风楼，我就觉得那个身影像他，直到孤在宫墙下见到你跟他抱在一块儿，堂堂丞相和一个杂种，哼！凭你也配为储？孤血统纯正，可比那杂种高贵多了。哼！来你这儿前，孤也派了人去招待他，丞相还是操心操心自己吧。拿下！怎么会？倒真是多给了你几年活头，便觉得自己飞上天了。不可能，你是个废物，怎么这么大的本事？这些病……只要我想，龙椅也不过是一张摆在议政殿上的凳子而已，随时可能。这血腥味儿确实挺不好闻的。待会儿让人收拾干净。原来爱是最会的贪婪，情爱你忘记不可爱。子桑燕，你是真要坐实这勾结外敌的谋逆之罪？陛下，臣当初愿意为你做那断刀之，你却出尔反尔，欲置臣于死地。是你亲手将臣的一片忠心摧残，这也是受人蛊惑。念在陛下受人蒙蔽，臣为江山着想，更要亲君侧，扶明君上。七皇子年龄虽小，却聪明伶俐，臣觉得天子之位非他莫属。陛下觉得呢？朕立刻写传位诏书。丞相可知，本王想要扶上位的是老六。元王殿下生性良善，可脾气太弱，不适合这天子之位。王爷若是真想报答纪王的教导之恩，就该让平王安度余生，而不是把他掺和进这暗潮汹涌。你说的对，老六是只兔子，为了不让他成为别人锅里的美食，还是算了吧。裂缝，哪怕几分悲，哪怕容颜老去，依然记得你眼神。他本就不属于这一方池中，而今不过是回了他该回的去处。不敢是情人，待满天月影沉沉。该去给陛下上课。是那个薄情人，爱离分很长的我。
今日得到的消息，北夷皇族王座上换了新人，他确实有这个实力，无可置疑。他当上了北夷的王，怕是就不会再回来。那正好啊，杀神不在，国家安定，看起来下手不轻。野猫的爪子利了点，多调教几次就好。就怕野的猫儿养不熟，翻墙跑。原来他也会生出情丝。谁？丞相倒真是记性差，就1年而已，把我忘的是干干净净的。叶晨宇，原来还记得。那一年未见，我可得把欠下的都索回来才行。深爱之灵，一步一响，一生一世不守望。大雪飞扬，孤影垂降，任凭四季如狂。如果我没有记错，殿下现在应该是北夷的王，这么堂而皇之的出现在我丞相府，不怕我手刃了你，去陛下那邀功？怎么不能？丞相的身体就是最好的一把刀，能死在你身上也是无憾。油嘴滑舌。北夷的皇室冰冷冷的，没有阿言身上暖。你就是想你。哦，原来我也会眷恋这个怀抱。孤欲聘丞相子桑衍为后，自此北夷于大齐永世交好，止戈不战。这成何体统啊！就是，丞相乃国之重臣，岂能下嫁北夷？若是本相不愿，皇上还要兵戎相见不成？我也可以嫁进相府，你娶我娶，没有区别。好，陛下，臣愿娶北夷王入赘相府。皇上，我相府清贫，可给不了多少聘礼。无碍，孤有。整个北夷为嫁妆，任你差遣。想想不错。是你与我最初吻合，我踏进星月为寻故人，身上雨山深深。我生在皇家，却长在淤泥里，糟透了的人生开头。可老天额外开了一扇窗，让我在少时遇到了一丝耀眼的光亮，教我读书为人，教我武功防身。后来那束光熄灭了，在我以为自己又要堕入无尽深渊的时候，一个人的影子落入了我的眼睛里。他说我的眼睛映着他的影子，很漂亮。那一刻，他捏着我的下巴，那只手包裹的温度，到如今我还记得。所以，我想要夺得这份暖意。深渊里的人太寂寞了，或许在那一次咬上他的脖子，吞下那温热的血时，便已经融入了我的身心。我想，这个人我实在病了。后来看到他身边出现别人时，也确定我对他生出了情。因为我
毛遂拉扯，一次次的靠近，一次次的将他拽向自己。我们就是天生的一对，我眷恋这份暖意，想要涌入骨髓。我踏进星月，只为故人，为你回眸一瞬，风雪烟魂舞如尘，为你如春。坚强的野猫，上次挺会跑的。你找错人了，把我放开。是吗？这双眼睛我可是记得一清二楚的。那我真希望你是个瞎子。这回该来算一算上次暗杀我的账了吧？啊！原来面具之下还藏着的是这么一张俊俏的脸，特别是眼尾这颗痣，戳中了我的癖好。把你的爪子从我脸上挪开，不然我剁了它。叶晨云那样的冷面杀神，是怎么把你这样的人留在身边的？啊，你话里的讥诮什么意思啊？爷我身手了得，这些年不知道帮他解决了多少祸患了。识相的松开我，我还能留你一命。现在占优势的可是我。你若人世缠绵，都一如初见，又何来偏向他有缘？巫山徘徊，只为能再望你沧海一禽兽！待会儿还有更禽兽。也画了这笔下几缕云烟，故事结尾有多少情缘？混蛋！张牙舞爪的猫儿，我更喜欢，闹得我心猿意马。你倒是挺喜欢在我身上留下印子的，昨夜背上和胸前的抓痕还不够，还得在肩头咬一口。要是有把刀，我还要捅进你的心窝子呢。你还是昨夜在我榻上求欢的时候最乖，不顾他人意愿强取豪夺，当真是一头披着官衣的禽兽。你骂人和你叫床的时候一样，招人的气。老子以为叶晨云那厮已经够变态的了，现在看下来，你比他还更胜一筹。早知道当初就不该为了赚那1万两来杀你了。我就值1万两，头一分没捞着，还把我自己搭进去了。我给你10万两，真的？先伺候好我再说。一眼一眼，悄悄地闯入我梦里，一眼一眼，熟悉又古的话题，远处春。看起来下手的不轻。野猫的爪子利了点儿，多调教几次就好。就怕野的包儿养不熟，翻墙跑了。你家着火了，这么火急火燎的。我还以为你翻墙跑了，毕竟那时候你跑得挺快的。你势力这么大，我能逃到哪儿？更何况你答应我的10万两还没给呢，都失身了，钱还是要拿到手的。那就做我的家养猫，银子随你花。情爱烽火狼烟，催促着离别，来不及镌刻你的脸。
我则独守这边关冷月，某年纪曾许下的誓言，无惧征途遥远。星月如昨。你这个样子，像极了一条等待主人宠幸的犬。说你是狗，还真咬上了。主人想怎么着，我都可以。想被宠，就得听话，主人才会疼你。都说了，听话，主人才会给想要的奖励。逍遥洒脱，时而鬓厮磨，勾眸观乐已自落。主人这么绑着我，待会儿可得自己使力了。不乖了，主人都没让你开口。脸上因婆娑，遇见的无需劝动，只用烟波来醉我。这真是折磨我了，这是主人给你的恩赐，外人就得乖乖受着。那主人可不能只在雨露之后才行，得雨露均沾。放心，保准不会难。原来主人是想在我上，怎么不行？你既唤我主人，又入赘我校府，主人在上面合情合理，且你放心，不会让你疼。体力活还是我的。良辰默默，心意默默。立法清规，此刻皆是作。看吧，我就说阿眼冰冷的外表下，有一颗柔软的心了。好吵。二哥，我找到了那份暖。原以为这无助的凡尘，没有什么值得我留恋的，偏是让我得到了。你应该也会为我开心吧？睹物思人，皇上的心还倒真是大，谁都能装下。什么时候来的？皇上睹物思人，自然是察觉不到其他人的存在。忽然心情大好。我觉得你每天心情都很好。那是因为我摘下了月亮。你虽然阿言为我吃醋的样子很可爱，可我还是喜欢丞相高高在上的样子，驯服做我主人。主人可不喜欢咬人的宠，可你喜欢轻重缓急有度的我。谁说缠绵是二哥是我救赎的光，而你是我想要的暖，所以二哥掌军的令牌交给你，我的心也交给你。对杀所谓，脸上因婆娑。那就暂且全部收下了。以后这个地方能装下的只能是我。只用烟波来醉我，四季如水笑一缕，看残幻纵生沉溺，心盼相认情。